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鸟哥无聊，我是大鹏。最近几天比较困乏，所以睡得比较死一点。到现在也刚刚的醒，刚睡醒啊，脑袋还有一点浑浑的。没办法，最近太辛苦一点，主要是累，感觉休息不过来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鸟哥无聊，我是大鹏。刚睡醒，马上要上班了。嘴里也没什么味道。今天天呢比较阴一点，看到外面比较天阴。最近这2天呢，就是白天的温度看上去还是觉得有点高，但是也不是那么热了，但是晚上是有点凉的。我打算今天就是还是多穿2件吧。天阴可能会有雨吧。今天是5月31号，5月31号。基本上现在我这个新住的这个地方，基本上我都已经差不多了吧，都已经安排的也差不多了。然后接下来就看看什么时候能有个休息。这个月是没有休息了，就等下个月了，6月份看看6月份，能休息的话，然后好好的给自己犒劳自己，搞点好吃的。今天头5是在外面吃的，所以我也没有拍啊。买了一点那个瓜子，我是准备是想带到岗上的时候，看看能不能，就是说那个，就是怕自己就是无聊了，嗑一嗑。不过这段时间可能工作稍微就是有点辛苦一点，也没有那个时间，所以就不带了。因为你这样子就是也没有那个时间去嗑嘛。
我头发长了，应该剪了，但是都等休假，休班了之后把头发好好的剪一剪。好，现在我开始换衣服，准备上班。明天见，拜拜。